走光白，因为藏戏怕晕低。低胸瘦腿好 sexy 啊！台湾名模白，因为寻日铜锣湾拍广告。哎呀，走光啦，条裙短，小心啲嘛！拍广告之余，迟啲仲会拍戏，想唔想同香港艺人合作呢？超爱刘青云，从以前到现在看了他很多电影，我就觉得他是一个很有男人味，然后感觉很爱家的感觉。哇，找你同佢拍床戏实开心死啦！我觉得我会晕倒，当场晕倒。但是你想啊，就在幻想里就好了。想就直接讲啦，唔使怕丑喎。